你在干嘛？我在干什么？这你什么意思啊，弟儿？弟儿，媳妇儿走了。不，不动了。哎呀，弟儿哥都跑那儿叫去了，弟儿哥都跑那儿。干预，干预，那么恶心啊，弟儿。付费跑了。你听见了吗？刚才那个。啊啊！看见了，看见了。你嫌弃我，弟儿。我跟你说，这事儿我就不能干。你上楼。你再闻闻。你再闻闻，我就走。你扭头啥意思啊？夫妇，夫妇听不见，听不见，我不听，我不听，我不听。赵弟儿，你都给他舔屁股，你都不带给我闻闻我的嘎着窝了，我告诉你。为什么关系好就用闻嘎着窝来证明呀？他们都不想闻了，我就得让他闻闻我。我的味道，那他们关系好还互相舔屁股，你们俩舔屁股，拉倒。哎呀，这个说呛眼。爹儿，爹儿，爹儿，快上来！快上来，咱俩不是好朋友吗？爹儿，你闻闻我的，我闻闻你的。干预了一下子什么意思？现在他们已经到达了看你一眼就干预的地步了。干预了一下子什么意思？豆豆来了，豆豆还没有上过当。哎呀，胖虎，好家好家，叔叔，你闻完我给你吃凤梨，行不行？夫妇，没有一个是我的好朋友，咱俩是好朋友。滚！咱俩真的是好朋友。滚！你看，胖子啊，晕了，太胖了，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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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。嘿，爹，过来。夫妇，我已经晕倒了。我这样，不要再叫我了。我这样啊，我有点小。我这样。哎呀，这样太恶心了。哟，走了走。多么满脸都显着写着嫌弃。你看了吧？我跟你说，还是我弟儿哥，弟儿哥才是我真正的好朋友。